月的阳光灿烂，分别的泪花闪闪。不必把相聚的誓言宣，身后的友情记在心间。今日告别，来日再见。同学们，让我们重逢在完美的明天。祝你前程似锦，一帆风顺。二，衷心的祝愿你们用才智、胆略和毅力开辟出一块属于你们自己的土地。三，现在的结束只是为下一个阶段学习的开始打下基础，我又将重新整装，确定新的目标，迎接下一个阶段的学习。四，拍下母校的照片，留住对母校的思念，接住朋友的祝愿，留下对大学的眷恋，铭记生活的祭奠，留住对大学的沉淀，带着大学的回忆走向未来的蓝天。五，坚信自己是颗星，穿云破雾亮晶晶，坚信自己是碎石，不怕敲打和曲折，坚信自己是人才，驱散浮云与阴霾，即将毕业，愿拥有完美未来。六，毕业的脚步催着离别的花开，友情的列车永远没有终点，珍藏快乐的滴滴点点，记忆的飞燕有你加添，一生朋友，一世情缘，祝愿我们的未来更辉煌灿烂。七，一张张照片定格相伴的岁月，一首首歌回忆相处的点滴，一句句留言湿润明亮的眼眸，一份份祝福相伴未来的路途。愿身边的朋友把毕业作为新的开始，把情谊留在心的深处。八，最恨的是你，因为你是我学习上竞争的敌人，最爱的也是你，因为你是我成长中每见的友人。今日一别，犹如管仲之诗鲍叔牙，茫茫天涯，叫我到何处去寻找我最爱的挚友。九，月毕业季，难别的是熟悉的校园，难忘的是完美的回忆，难觅的是亲密的校友，难舍的是师生的情谊。说一声保重，道一句离别，送一份祝福，添一份好运，祝福各位同窗宏图大展，前途无量。十，透过不断的学习理论知识和参与社会实践，自觉自己的综合素质在很大程度上得到了提升，努力将自己塑造成为一个专业功底扎实、知识结构完善、适应潜力强、具有团体协作精神的青年。十一，是缘分使我们走在一起，同窗三载，彼此也有些了解，愿你那甜甜的笑伴你潇洒一生。十二，挥手告别，扬帆远航，别不了的是你抛出的那根有意的缆绳，无形中牢牢地记在我的心上。十三，大一的开始与大四的结束都由手机的仪式来宣告，依旧死撑着不哭，老爸依旧笑嘻嘻说没事，只是自己又多了一份内疚。再见了，我的大学。十四，月毕业将分离，心有不舍泪千行，相别之时别亦难，东风无力意浓浓，此番归去为有期，不知何时能相逢，拍照留念存完美，暂停杯酒长精神，高升恭祝同窗好，前途远大一帆顺。十五，你我有各自的轨迹，如流星能相聚，共赴一段旅程是缘分，但最终将朝着各自方向渐行渐远是命运，愿你毕业后的未来更幸福。十六，昨日你成为金钟学子，你感到自豪，明天你成为社会精英，我为你骄傲。十七，无论我们有多少眷恋，有多少不舍，都换不回失去的时光，但我们无需失落，无需感伤，心是成长的力量，年轻是飞翔的天堂，我们依然能够一路高歌，策马奔腾，让六月的骄阳永远见证我们的无悔青春。十八，回首是一段青春无悔的岁月，前望有一个繁花似锦的前程。摘自完美文 www.onemillion.com。 十九，有人说人人都能够成为自己的幸运的建筑师，愿我们在走向生活的道路上用自己的双手建造幸运的大厦。二十，同窗三载相伴长，即将毕业前各方成绩教室同听讲，不忘宿舍与食堂，青涩初恋写芬芳，真挚友谊铁又强，祝愿毕业赴康庄，万里鹏程豪气扬。二十一，三军可夺帅也，匹夫不可夺之也。
你壮志在胸，理想在怀，纵然波浪滔天，也摧折不了你远航的强帆。22，瞬间感动，丰盈于心，擦肩之缘全是岁月，与你携手亦无悔。花开是我懂你的笑颜，花落是我为你舞动的诗行。毕业了，无论海角天涯，留一路花香便是永恒。23，毕业了，愿你释放青春的心灵，展开五彩的翅膀。友情在风中酝酿，在未来完美的日子里更加茁壮。道一声珍重，送你最真诚的祝福。24，如果你应对汹涌的波涛，不必惊怕，更不用自认渺小。一旦有了博大的胸怀，你的人生将会像大海一般壮阔。毕业分别，愿走出些路。25，愿我的临别赠言是一把伞，能为你遮挡征途上的烈日与风雨。26，毕业晚会畅想着同窗好友4年里的深情厚谊，联谊舞会跳不完激情荡漾的情怀畅想，欢送宴会诉说着1000多个日夜的肺腑之言，兄弟姊妹同学情，含泪相视别离难，祝福同窗好朋友，前程似锦红叶展。27，外面的世界很精彩，自由飞翔吧。28，你是莲蓬下的偶，从不炫耀自己，在你朴素的外表里面，是白玉一般洁白无瑕的心地。29，让我们共同摒弃对幸福的一味幻想，把希望寄托在对事业的执着追求上。30，几年的同窗，我与你结下了深厚的友谊，愿你我心灵间的交流直到永远。31，纵使季节搁浅，记忆沉淀，那薄薄的底片随着岁月褪色，也还能冲洗出那片温馨。32，你我为了理想而历尽了艰难，才走向了成功之路，但愿你还能记得，永远的记得那一段充满着奋斗激情的闪亮日子。33，一颗心划过，心跳快了两下，因为雀跃，一片雪飘落，左眼跳了两下，因为欣喜，而今左眼没有跳，心却痛着，因为我们从此别过，仅次献给毕业分离的同学们，祝福彼此。34，友情在泪水里晶莹透明，美丽了相知的旅程，真诚在汗水里闪光，刻下了携手前进的纪念，梦想在拼搏里开花，笑容在成功里灿烂。我的好友，舍不得分手，更盼望重逢，毕业后祝你一路顺风。35，软的时代需要刚性的风骨，愿你们永远以精神的富有坦然于世，活出自由，活出坦荡。36，此刻春秋瞬间即逝，五湖四海而来，千南海北而去，小犊戒席，厚积薄发，一朝成名天下，圆满心愿功成。毕业了，送你一个祝福，愿赴日常伴你左右。37，一张张照片是回忆中的一个个片段，一段段文字是冬日里的一束束阳光，是谁的笑容凝结成最美的画面，是谁的真情打湿了字里行间，是谁在重复那么多祝福的话语，我们早已花瓣染尽，不再矫情，但是当毕业的离歌响起，却发现没有更好的礼物相赠，唯有把一个个瞬间压缩在纪念册里，让一声声珍重把你我的行囊填满。时间会让照片褪色，树叶泛黄，友情变淡，我们也终将老去。也许在某个冬日的黄昏，炉火旁打盹的你重新启开尘封的纪念册时，会带给你一缕往日同窗岁月的温馨。38，12年苦磨一剑，气定神困战犹寒，势如破竹打黄龙，千帆竟发起凯旋。39，养兵千日，用兵一时，10年磨剑，今朝出烧，祝高三全体同学在高考中马到成功，在以后新的人生旅途中一帆风顺。4年前，一纸录取通知书让我离开生我养我的山寨。4年后，一纸毕业证让我再次回到生我养我的山寨。去世空白的大脑，如今已是宏伟蓝图。别了我的老师，别了我的学友，让我们的记忆停留在这一时刻，让我们的校园生活永远停留。41，如果我能，我
不愿将心底的一切都揉进今日的分别，但是我不能啊。那么就让我们以沉默分手吧。要知道，这是一座火山的沉默，它胜过一切挂别。相逢又告别，归帆又一岸，既是往日欢乐的终结，又是未来幸福的开端。42，六月激情涌动闪，毕业离一钩火燃，师生携手齐不欢，火光映脸泪两眼，歌声唱响诉衷肠，师生深情别离难，献上鲜花表诗情，拥抱恩师告别言，恩师再见。43，生活是一本精深的书，别人的注视代替不了自己的理解，愿你有所发现，有所创造。44，说起来人生的浮浮风尘，不能够留一点回忆，难舍又难分，已无可追寻，烟消云散的往昔。说起来爱情的悲欢离合，有个你我永远不提，相偎又相依，要留在心底，陪我一路到天涯。走过了一生，有多少珍重时光与你爱的人分享。45，我们携手跨进知识的殿堂，我们一起品尝智慧的琼浆，我们共同编织彩色的梦想，我们相约为彼此默默祝福。亲爱的朋友，六月的时光里，我们定将迈向光明的坦途。46，挥手告别，扬帆远航，别不了的是你抛出的那根有意的缆绳，无形中牢牢地记在我的心上。47，六月的阳光是那么火热，六月的奋斗是那么激情，六月的分别就在眼前，六月的祝福连绵不绝。以前3年共度的完美时间，将永远留在我们的记忆里。愿你前途光明，我们友谊长存。48，我深信才华横溢的金创学子必须是最棒的。49，4年的时光里有酸有甜，4年的时光里有甜美的爱恋，如今要对一切说再见，愿我们的未来幸福平安。50，以前披星戴月苦奋战，试卷题海，此刻寒窗苦读12载，苦尽甘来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祝贺你考上理想学府，恭喜。51，你们是清晨花瓣上晶莹的露珠，折射着太阳的光芒，充满希望，你们与我的孩子一起即将踏上新的旅程，祝你们健康快乐幸福，完美的未来属于你们。52，四个春夏秋冬的孜孜以求，日以夜继的孤身书海，心领神会的轻轻会语，兢兢业业的投身事业，我学会了珍惜，懂得了追求，失去是因时间的无情与付出的匮乏而酸楚，都市的天性丢失了对智慧的交流，对精华的吸收。53，愿你们在未来展现自我风采。54，时光一晃过4年，大学时光结束在眼前，以前有过迷茫，有过心酸，有过快乐，也有过懵懂的初恋，如今依依不舍不说再见，就让我们最后再看他一眼。55，是缘分将我们带到一起，是友情将我们紧紧的相连。56，天道酬勤，有恒乃成，希望明天以你们为荣。57，毕业了，这些年来朝夕相处，转眼今日终须离别，再次拥抱求安慰，日后相见必有期，路漫漫，希望在，不怕不悔，握紧拳头向前冲，快乐幸福的眼前，说好彼此不相忘，毕业祝福送给你。58，当然有优点就会有缺点，我就应做的是在今后的学习中不断的去正视，不断的去优化，我们不要想到了有什么难处，我们就应鞭策自己攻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成功与否在于自己的把握。59，张开翱翔的翅膀，追逐理想，当起快乐的双脚，迎接希望，带着理想，举起希望，携招坚强，勇敢前往通向成功的大道上，愿心如所想。60，我们匆匆告别，走向各自的远方，没有言语，更没有眼泪，只有永恒的思念和祝福，在彼此的心中发出深沉的共鸣。61，静静的我们即将分离，诚诚的祝福向你传送，久久阔别的日子，愿工作随你意，生活很开心，友情中眷属，升职步步高，
毕业一路祝福。62，手拉手握成纪念，肩并肩站成勇敢，心贴心生出温暖，爱连爱会成永远。亲爱的朋友，毕业是有意义的起点，愿未来彼此挂牵，互相惦念，情谊谢先。63，你用才智和学识取得今日的收获，又以明智和果敢理解明天的挑战。学友，我钦佩你的一往无前精神。64，快乐生活，健康成长，今日桃李芬芳，明日祖国栋梁。65，想当年不懈的追求使我顺利进入了聊城大学，尽管这不是我心目中最理想的大学，但我毕竟学到了做人做事。66，思索是把金钥匙，它能打开智慧的大门。希望是片田野，田野里的成功成熟在望，在毕业的这一刻，生命的旅程即将开始，要有恒心去对待社会上每一个困难。67，我们匆匆告别，走向各自的远方，没有言语，更没有眼泪，只有永恒的思念和祝福，在彼此的心中发出深沉的共鸣。68，不知不觉间，我已经闻到了伤别的气息，完美的大学生活即将结束，我也最后明白了时光如梭的含义。69，不管未来有多遥远，成长的路上有你有我，不管相逢在什么时候，我们是永远的朋友。70，大方而天真的姑娘，为了你总如此自然，当你轻甩长发，当你眉眼明眸，你可知你牵动了多少人的情怀。71，感谢你4年的大学时光，让我懂得了生活、学习、时间、成长、奋斗、拼搏，让我变得成熟。72，希望同学过滤掉生活中的烦恼，萃取出生活中精华，利用分解的能量，化刻出更大的成功。73，凤凰花吐露着艳红，在祝福你我的梦。当我们飞向那海阔天空，不要彷徨，也不要停留。74，我们相逢在陌生时，我们分手在熟悉后。明天我们要到生活的星途上去，寻找自己的新位置，让我们用自己闪烁的星光相互问句表情达意。75，少年正一，可做千里风帆，少年顺母，亦是万物清流。年轻的你们，自信的你们，精彩的你们，请相信青春没什么不能够。76，一句祝福，一世牵挂，一声叮咛，一声感动。毕业的号角已吹响，带着你们的祝福，我们上路，不管前方有多少的风雨，心不会再孤独。77，大学4年，因为有你们的陪伴，让平凡的生活变得不平凡。虽然即将分开，但是那段情谊会永远都在。朋友们，让我们共同期待一个新的完美未来。78，在不舍大学里的一切也要过去了，要告别大学里的时光，心里空空的，不知未来如何，不埋怨谁，不嘲笑谁，也不羡慕谁，阳光下灿烂，风雨中奔跑，做自己的梦，走自己的路。母校，我要走了，要飞翔了。79，相识在美丽的校园，努力奋斗中我们日夜相伴，离别在6月的季节，执手相看不禁泪水潸然。今日一别，不知何时再见，唯愿远隔千里，友情不断，祝你宏图大展，快乐无限。80，三军可夺帅也，匹夫不可夺志也，你壮志在胸，理想在怀，纵然波浪滔天，也摧折不了你远航的强帆。81，生活总是这样一天天的过着，甚至在前一天还感觉是理所应当无所谓的，但今日就要离开，突然才感到了太多的无可奈何，感叹为何不生活的更有好处。82，汽笛声已经鸣响，分别就在眼前，4年的同窗时光全在眼前浮现，我们共同奋斗，我们共同欢笑，共同的梦想将我们的心紧紧系牢。愿你毕后工作顺利，前途似锦，我在远方等着你的捷报。83，留恋那葱绿的林荫小道，留恋那静谧的学习氛围，留恋那激情的校园生活，留恋那熟悉的花声笑语，
再见了我的大学生活，再见了我的同窗好友，再见了我的敬爱恩师。84，你们是花蕾，你们是雄鹰，明天的世界必须因你们更灿烂。85，有太多的希望与嘱托，有太多的不舍与牵挂。当我看到你们的微笑，我知道你们明白了我的心愿。预祝高考马到成功。86，无法忘记校园的奇闻异事，无法割舍同窗的深情厚谊，无法失去青春的完美时光，无法擦去大学的点点滴滴。再见了，同学们，一路走好。87，伴着你们成长，看着你们毕业，兄弟姐妹们，未来加油。88，离开不是离别，是启航，是去追寻我们美丽的梦想，哪怕眼含不舍，我们也要笑着上路。多年以后，当我们再回首，必须还会记得那初夏的雨中也曾有你我的笑脸，那和煦的阳光下也曾映照着你我如水的年华。89，羡慕你有一颗年轻的心，敏捷好胜的心，愿你的节律与时代同步，在人生的道路上顺跑。90，时光飞逝，转眼四年过去了，最后轮到我们迎来了毕业。四年时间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，就算以后要分开，请你记住，只要你需要，我会一向陪在你身边。91，飞扬的青春用热情谱写着年华，瑰丽的岁月用真心镌刻着友谊，璀璨的人生用执着装点着未来，祝心想事成，前程似锦。92，让我们挥手而去，在那无限的空间里漫游，恍惚的人生旅途中，有缘总会相聚。93，你的天赋好比一朵火花，假如你用勤勉辛劳去助燃，它必须会变成熊熊烈火，放出无比的光和热来。94，你是连横下的偶，从不炫耀自己，在你朴素的外表里面是白玉一般洁白无瑕的心地。95，同窗之情是人皆知，毕业数载，相离甚远，想念未至，不知道可安好，特派此信息前来打探，并备良言数句，祝福万千同往，必须接收下，不可有丝毫怠慢。96，与你相识，我感到无比幸运，而能与你相知，我倍感生命的充实，以前嬉笑相伴的日子我将深藏，以后不可测的日子愿你多保重。97，老师们的谆谆教导使我体会了学习的乐趣，我与身边许多同学也建立了良好的学习关系，互帮互助，克服难关。此刻我已经大四，正在实习工作中，更锻炼了自我的动手和分析问题潜力，受益匪浅。98，求知的路上你我为伍，青春的殿堂你我共同欢愉，篮球场上你我一起挥洒汗水，点点滴滴构成美妙回忆。立刻就要毕业了，再见我的朋友，再见我的同学，愿你未来的人生更辉煌，常联系哟。99，毕业的合影，上课的铃声，教授的叮咛，初始的心动，开学的陌生，欢衰录取通知书，挥手故乡的远行。时光倒流，我们本不相识，时光定格，我们同窗情深，时光流逝，让我们常常联系。100，当离别在即之时，当应对着相濡以沫兄弟般的朋友时，当应对着经历了四年的磨合而构成的真挚友谊之时，我内心激动无语，说一声再见到一声珍重都很难出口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